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小飞星，你快来！火箭哥哥飞行失败，又到处找人撒气了。臭小子，就算你是上神，也不能如此胡来！活该！又来！霍天这小子本事虽大，但神力都这么玩，难怪总是飞不上天。你说什么？是瞧不起我吗？看我把你变成……阿天，阿天，别激动啊！王叔没恶意。你啊，小飞星变成王叔姐姐了。喂，霍天，你快把这单子变回来呀！你有趣，真是有趣极了。臭小子，快把我们变回来。对，等你追到本神再说吧。瞬影之力，小弟，没想到你真的要杀他。霍叔，怎么会是你？我只问你，目的是不是指环？你什么时候开始怀疑我的？从你的目光在他身上停留的时间比我还多的时候，自想只要是你想要的东西，你就会死盯着不放，并且用尽方法得到它。难怪你会一直反对我和他在一起。小弟，是谁指使你的？我知道若没有人给你更大的好处，你不可能连东极的官都可以舍弃。我说，我不能告诉你，你的伤必须赶快处理。还知道关心老姐，你快走吧，有神医在，我的伤你不许担心。要是你的意图被发现了，走不出神水巷。老姐，我也不想的。保重。臭小子，我们好不容易才重逢的，王叔，你在里面吗？我方才好像有听到一些动静。还不都是霍天这小子让人好找。我刚和他商量了，他说只在樱花树那儿等我们一会儿，迟了就又得追他了。这小子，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出去。对了，神医呢？谭静大人对云兄的剑法也很有兴趣，他们正在切磋呢。谭静？不行，
不能让他知道，必须替小弟争取一些时间。走吧，我们去找霍天。总算是变回来了，霍天这臭小子。翁叔，没事没事，早上吃坏了肚子，已经没事了。喂，呆子，你可还记得在东极国的圆月之舞？嗯。那时，我不知道你有心事，还拉着你要跳舞。真是对不住啊，翁叔，是我当时没想到你的心情，错过了那次机会，我很遗憾。若你觉得遗憾的话，那就现在补偿我一下吧。咦？我们疏忽族也有一支舞蹈，是喜的两个人一起跳的，不如我来教你吧。喜的两个人？哎呀，你别问那么多，总之这是本姑娘的私藏宝，从来没有教过人的。不过不要紧，你只要看着我，不是，是跟着我的脚步就可以了。翁叔，呆子，你会不会跳舞？我们再来过。跳过了，舞也跳过了，是不是你该和我说些什么？我说我身无长物。你说什么？难道在你眼中我是那么势利的女人吗？但是如果你愿意，我会捕鱼，可以捕你喜欢吃的鱼。
我会木工，可以盖一间为你遮风避雨的房子。我还会缝衣服，若你的衣服破了，可以亲手为你缝上。我还会做饭，打猎。停！等等，事情都你做了，你问我做什么？你只要在我身边就已足够，望叔。我要努力让九州百姓不再颠沛流离，让你往后不论居住何地都能安心。我还要让所有的孩子免于恐惧与死亡的威胁，开心成长。知道你理想高，志向大。喂，你说如果我们的婚礼可以请一齐地帮我们见证一下，该有多威风啊。我说没什么，我只是太感动了。要是能停留在这一瞬就好。我说臭小子，毒倒是用得挺猛。我说是谁伤了你？我说我这就去找云霄。别去，太迟了，我不想要最后一个人待在这里。抱紧我好吗？我说温暖，好久好久都没有人这么抱我了。呆子，对不起，都怪我太笨，以为只不过是一点小伤，我让小弟走了，你别怪他。我说你别担心，你忘了我还有指环，我可以救你的。不不，呆子，不要用指环，我不准你用指环，你不能再用指环了。我说为什么？生死有命，我不希望你为我逆天而行。答应我好吗？我说方才听到你的那些话真的好开心啊，那是我一直想要的家，你亲手建造的房子想必非常的牢固。我就在房子前面种些花花草草，养几只兔子，神医他们说不定可以住在我们隔壁，还有霍天和细雨肯定一样大大闹闹。
叔叔姑娘，阿叔，抱歉，我无法答应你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等一等，飞星大哥。小飞星，你听我说，这南斗星轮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。银川，你做什么？兰山姑娘，为何你也要阻止我使用星轮？我既然你们无法解释原因，就等我救完王叔再说。因为我们后来才知道，使用星轮是要代价的。王叔妹妹，深知你善良心性，我们也知道你救人一片赤诚，不希望你后悔难过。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们本来打算一直瞒着你，但王叔妹妹必然不愿自己的性命是他人换取而来。不错，在一人复生的同时，必然伴随另一人的死去。什么？你看，那是什么？桃石活过来了。活过来了，居然活过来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其实是因为我而死，还有那一和东结果。他的心脉还有一丝余温，把他交给我吧。